我觉得莫斯港真是一个不错的地方，有许多没有见过的东西，也有许多好吃的。不愧是须弥最大的商馆，这里的生意人真多，而且大家都很有精神。啊，事情怎么会这样？哎，还不是因为你自由发挥才闹成这副样子。早知道我就应该劝住你，再等等丹吉尔先生的消息才是。 可是昨天我刚刚雕好这尊狮座兰纳罗的时候，你也觉得小朋友们会喜欢，所以才摆出来试一试。那毕竟，我也没想到小朋友们会这么不喜欢啊！怎么办啊？哇，和其他人一比，他们真的很垂头丧气的样子。要不我们去看看吧？你们好呀，我是派蒙。 他是路过这里的旅行者，请问你们是有什么烦恼吗？哦，我刚刚就注意到二位了，欢迎光临阿彻罗造像，本店是奥莫斯港最好的玩具商店，至少目前还是。我们的烦恼来自这尊狮座兰纳罗，首先能够让我们听一听二位的宝贵意见吗？狮座兰纳罗，指的是这个木刻吗？看起来像是蘑菇变成的怪物呢。 果然是这样的评价，真头疼。果然也没有得到正面评价。所以这个狮座兰纳罗到底是什么呀？哦，是这样的，兰纳罗是须弥童话中一种居住在森林里的精灵。本店原来打算在20周年店庆之际。 以小朋友们都喜欢的兰纳罗童话为主题，推出兰纳罗系列木刻玩具。这一尊呢，就是我们提前制作的木刻原型，用来测试小朋友们的反应。哎，只是在原型展示之后，我们收到的意见和最开始的预期有些许不同。他们也会觉得这尊狮座兰纳罗很像蘑菇吗？不，也许更激烈一些。 我不太会转述小朋友的话，和他们也聊不到一处去，得拜托你们问问看了。这不是兰纳罗，我不承认。我读过丹吉尔叔叔写的《冰勋兽与兰纳罗》，那里面说兰纳罗都是肉嘟嘟的，看起来很弹弹。 这个木刻看起来根本不是这样的。嗯，玩具的话，胖嘟嘟的也许会更加可爱一点。嗯，我想起了丹吉尔叔叔在兰纳罗的誓言里说过的话：眼睛也许会被欺骗，但是内心不会。看着这个木刻，心里就觉得不是很舒服，感觉作者不用心。我的内心不承认这个是兰纳罗。 不用心，好像是很多人都会说，但是又很难传达的一个评价。虽然卡西特和阿莉亚都挺不喜欢这个木刻的，但是我觉得还好啦。看上去不太高兴的样子，反而会觉得他有点可怜，又有点可爱。哦，是正面评价。是的，所以如果他不叫兰纳罗的话，我会让爸爸给我买的。喂。 突然就变成了很糟糕的评价呢。我们问了小朋友们的意见，怎么样？他们看久之后会不会觉得，这个木雕顺眼起来了？啊，唉，好难过。丹吉尔先生怎么还没有从化成功回来？刚刚小朋友们也一直在说丹吉尔叔叔，这个名字听到好几遍了，究竟是什么人呀？啊。 丹吉尔先生是奥摩斯港小有名气的童话作者，之前他曾经写过十几篇童话故事，但是都和狮座兰纳罗一样，不太受小朋友们的欢迎。但是从一两年前开始，突然之间，他的灵感就像是绿洲里的泉水一样涌出，每个故事都能吸引很多小朋友去听。哎，是啊，是啊，我家的小加法里也可喜欢他的故事了。就连我们想要推出兰纳罗木刻。 也正是因为发现了小孩子之间的兰纳罗风潮，哎，本来想拜托丹吉尔先生指导我们，但是他刚答应下来，就带着他家儿子去了化成郭附近取材，一直没有回来。
原来预计开售的日子越来越近，我们没有办法，就只能凭着想象试着做了一尊木刻，结果就是这样了。哎呦，这样不行啊。对了，既然你是那位旅行者，能不能帮帮我们去化成锅找到丹吉尔先生？他要是忙的话不用他亲自来，只需要他把建议写在纸条上再托你带回来就好了。拜托了，就当是为了小朋友们的笑容，当然我们也会准备好报酬的。他们看起来真的很着急的样子，为了小朋友们的笑容还有报酬，我们帮帮他们吧。没错，说是丹吉尔先生来了化成锅取材，可是要怎么才能找到他呢？难道要大声喊他的名字？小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一个人在这做什么？你不是化成锅的居民吧？不用担心，身为见习巡林员，我会尽力帮助你。你好，巡林员姐姐，我叫拉奇。不用管我，我认识回化成锅的路。那可更不能就这样让你回去了。不用管我，可是不用担心我的同义词。你别哭呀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可以慢慢和姐姐说。这个声音好熟悉，在哪里听过？对哦，是柯莱。听起来还有一个很伤心的小朋友，我们去看看吧。你好啊，克莱，你最近身体还好吗？啊，是派蒙和旅行者，谢谢关心我。我最近状态还不错，正在帮着师父巡林。你们怎么回来了？我们来这里有一些事情，远远听到了你的声音，所以就想找你帮忙。不过你现在好像也很忙。我没事的，巡林员姐姐，你先去帮他们吧。我真的没事，刚刚只是沙子迷了眼睛。好有礼貌的小朋友。哎，这里到处都是树，哪里来的沙子？一直说没事，是不是不想让人知道自己难过的原因？越是这样的事情就越要说出来才行。姐姐教你一个方法，如果有不想让其他人知道的坏事情，可以统统把这些都讲给树洞听。树洞？对呀，树洞。你听过丹吉尔先生的童话吗？居住在森林里的兰纳罗们会耐心地听小朋友说完每一句话，没准那些树洞里真的住着兰纳罗，能够听到你的诉说。没想到姐姐也喜欢兰纳罗。对，我可喜欢兰纳罗的童话了。喜欢兰纳罗的人都是好人，是要对树洞讲出秘密吗？我会试试的。谢谢巡林员姐姐，你懂得好多。嘿，我也没有那么厉害了，只是受一个朋友影响，看到其他人难过就想努力让他开心起来。怎么样，心情是不是好一点了？森林很危险，先跟着巡林员姐姐一起走吧。好。哇，没想到克莱安抚小孩子还有一套嘛。是的，帮助在雨林里迷路的小朋友们找到回家的路，也是巡林员的职责之一哦。那么刚刚提到的帮忙是什么？难道你们也迷路了吗？找到来自奥摩斯港到化成锅取材的童话作者丹吉尔先生。等等，莫非这个丹吉尔先生就是那个丹吉尔先生？没错，就是那个丹吉尔先生。他就在附近，为新的童话故事寻找素材。太好了，你们可以稍等我一会儿吗？等我把拉奇送回化成锅，就立刻回来帮你们。我一直在好奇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才能创作出那么有意思的童话。丹吉尔，他
他是一个普通人。即便他是普通人，那也肯定是有趣的普通人。等等，拉奇，你这么说难道是见过丹吉尔？嗯，他是我的爸爸。爸爸？等等，也就是说他是你的爸爸，你是他的儿子？是的。对哦，那位阿哲罗造像的雕刻师说过，丹吉尔是带着他的孩子一起来取材的，原来说的就是拉奇。不过为什么拉奇会在这里？难道是和丹吉尔先生走散了？我和他吵架了，有些难过，所以才一个人跑到这里。啊，那么是不是先带你回化成锅比较好？我们再去找他，转告他你在哪里。不用了，因为克莱姐姐的话，我已经不那么难过了。跟我来吧，我带你们去找他。好耶，本来以为要在森林里找好久，没想到这么快就找到了。啊，居然真的能见到丹吉尔先生。拉奇，可找到你了，如果没有你我该怎么办呢？你有没有遇到危险？野兽有没有让你失措惊慌？星辰有没有为你指明方向？我没事，是他们帮助了我。原来是这样，谢谢，谢谢你们。我敢说，哪怕是心肠最冰冷的机关恶，都会因为你们的热情而动情落泪。没什么，身为见习巡灵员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也谢谢您一直为须弥的小朋友们创作了那么多童话故事，我很喜欢。哦，没想到除了小朋友以外，还有大朋友也喜欢我的童话，说明你也有一颗纯真的童心呢。不错，下一则童话有灵感了，那即是拥有童心的兰纳罗奶奶。啊，能成为您灵感的来源是我的荣幸。哇，克莱一副快要晕过去的样子，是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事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点过于激动了。那么你们二位也是我的读者吗？一看到你们，我的脑内已经出现了一位蓝巨人和一只蓝团雀结伴旅行的画面。哦，是即兴演出，骑上想象的骏马在文案的原野中飞驰，你们也有成为童话作者的潜质。听这位丹吉尔先生说话，会让人觉得童话有点被小看了，而且把别人比喻成团雀，好像没有那么值得激动吧。阿哲罗造像，阿哲罗造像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确实有这么一条小船曾经闯进了我的记忆之海，但是它又在不经意间远航。毕竟名为丹吉尔的港湾中出现了更加迅猛的风暴。我完全没听懂他在说什么。这可怎么办？要带他找缇娜里治疗吗？爸爸的意思是，他之前把要帮阿哲罗造像的人了解兰纳罗这件事给忘了，但现在眼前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原来如此，真不愧是丹吉尔先生的儿子，能听懂这么奇怪的话。不对，现在不是感叹的时候，这件事对于那两位雕刻师很重要，丹吉尔先生，你一定要帮帮他们。可是我眼前的繁茂花园更加重要，关乎须弥所有小朋友梦中的美丽帕蒂莎兰。我丹吉尔在这稻城林中发现了兰纳罗留下的痕迹，这无疑证明了兰纳罗并非只存在于童话之中，更存在于你我身边。如果真的记录下了兰纳罗的外形，那么阿哲罗造像的小小绳结将会轻松解开，而我说不定能够借此良机擢升教令院高位，让全须弥人都知道小小的奥摩斯港竟然住着一位大大的丹吉尔。虽然我没有写过，
但是我知道，想要加入教令院的话，需要有足够多被评审机构认可的论文，并且还需要有详细客观的实验记录。丹吉尔先生刚刚提到，发现了兰纳罗留下的痕迹，是什么呢？创作故事重要的是留下钓钩，直接喂下饵食不符合我童话作者的做派，跟我来。啊，那个方向是……克莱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那个方向是稻城林的深处，我担心丹吉尔先生遇到危险。然后，我好像能够理解为什么拉奇会和丹吉尔先生吵架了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对童话果实的期望驱使你们随我而至。这里看起来只是普通的树洞，没有什么兰纳罗的痕迹啊。不，眼睛也许会被欺骗，但是内心不会。用心去看，你们也会有所收获的。虽然不明白什么叫做用心去看，不过我们先在树洞周围调查看看吧。这里贴着一张纸条，是不是丹吉尔先生说的兰纳罗痕迹？好难认的笔迹，好难，根本记不住这么多种蘑菇。兰纳罗需要学习蘑菇分类吗？又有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的是，这个树洞就是我的城堡。确实像是童话里兰纳罗会说出来的话呢。这里也有，如果我是一只聪明的兰纳罗就好了。聪明的兰纳罗，重点到底是聪明还是兰纳罗呢？见证划时代发现的感觉如何？很不错吧？这些稚嫩的笔记确实很像是小朋友留下的，但是不要忘了，这里可是雨林正中啊。我想是不会有小朋友能够到达这样幽深的树林的，更不会觉得这个简陋的树洞如同城堡一样坚不可摧。所以我大胆推测，这里是兰纳罗的教令院，而这些纸条毫无疑问出自兰纳罗的手笔。正是一只不太聪明的兰纳罗许下了成为聪明兰纳罗的愿望，留在了这里。我愿意为他创作一则新的童话，就叫做树洞里的兰纳罗。怎么样，现在你们的眼前是不是也仿佛出现了兰纳罗的身影？没有。啊，很多冒险家的背后只有看得见的风之翼，没有看不见的想象之翼，所以他们很难跟上我的思维。那么，这位巡林员小姐的背后有没有想象之翼呢？啊，我不知道，也许可能有吧，也许可能没有，反正和我没什么。不，我没事，我只是直接见到丹吉尔先生的创作过程有点震撼。对，震撼。总之我已经做了决定，会和拉奇在这里等待兰纳罗的出现，等待着见证树洞里的奇迹。放心，我不会让阿哲罗造像的委托落空的，只要真正的兰纳罗出现了，这点小问题还算得了什么？算不了什么的。他好固执，不过看起来我们只能在这里再等一等了。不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回到刚才的营地比较好。丹吉尔先生，并训授予兰纳罗里有说，兰纳罗是非常敏感的生灵，如果我们一直在这里的话，他们很可能是不会靠近的。啊，有这一段吗？哦，对啊，确实有这样的描述，真不愧是巡林员小姐，直击要害。那么我们就先回营地休息，等到明日晨曦初起再来寻找新的证据。旅行者，快醒醒，不是兰纳罗，是克莱，他不在营地里。我昨晚就有点担心他，虽然他说自己没有不舒服，可好像在看到那些树洞里的兰纳罗痕迹之后就变得不太对劲。总之我们去找他吧。原来克莱一个人又回到了这里，难道他是想要在这里等着兰纳罗出现？
还以为没人知道这个地方呢，没想到会被丹吉尔先生发现，还正好撞上旅行者和派蒙。早知道这样，应该只用嘴巴说给树洞听，不该写下来。要想练字，肯定有更好的素材啊。现在还添了新的烦恼，我要不要假装成真的兰纳罗？不对不对，现在应该做的是写下绝对不会被当作兰纳罗的留言才对，这样一来丹吉尔先生就不会被误导了吧。写什么好呢？写什么好呢？对了，写这个的话就一定不会被当作兰纳罗了。哦，原来白天见到的那些兰纳罗痕迹其实是科莱痕迹，不过他为什么没有直接告诉丹吉尔先生呢？对啊，我想起来了，他和拉奇说可以找树洞讲出秘密，原来他自己也是这么做的，甚至还写下来了。好，好吧，我们就先帮他保守秘密。他好像快写完了，我们也回去吧。啊哈，果然如同我预想的一样，出现了新的纸条。同样的字迹，应该是同一只兰纳罗留下的。让我看看上面写了什么呢？写着什么呢？好想再参加一次蒙德的羽球节？不可能，这一定是恶作剧，兰纳罗怎么可能去蒙德参加什么羽球节？即便在童话里也不会出现这样的情节。也就是说，这些纸条根本不是兰纳罗留下来的。是的，我觉得很可能是路过附近的蒙德商人留下的，而不是兰纳罗。我不相信。办不到。办不到是什么回答啦？明明只要花一点时间就可以了。是的，既然丹吉尔先生能创作出受小朋友们欢迎的童话，就一定也能创造出同样受欢迎的木刻。就是办不到。原来我以为真的可以找到兰纳罗，这样就可以帮到阿卓罗造像了。谁知道居然只是一个蒙德人。可是你之前创作童话的时候也没有真的见过兰纳罗，为什么这次却不一样了呢？我算了。拉奇，你来告诉大家吧。啊，真的可以吗？没关系，说吧。我知道你其实等这一刻等了很久。好，克莱姐姐，旅行者姐姐，还有派蒙，你们还记得吗？我说过，我有一个不想让其他人知道的秘密。我真的很不想说出这个秘密，但是它让我很难过，也让爸爸变了一个人。所以我觉得我应该说出来。我的爸爸其实并不是那些兰纳罗童话的作者。什么？可如果不是丹吉尔先生，那到底是谁创作了那些故事？莫非是我？在我很小的时候，爸爸就在奥摩斯港里讲故事了，而我永远能听到他的新故事。每天晚上，爸爸就会往我手里塞一个墩墩桃，我一边吃，他一边讲。墩墩桃虽然很甜，但是爸爸的故事却很糟糕，因为他很喜欢用很难懂的句子，还有那种，叫做比喻的东西。不过，爸爸还是一遍又一遍地和我讲他的童话，有时候还会借来桑格马哈巴伊老爷店里的留影机，让我拍下他讲故事时的样子。爸爸指着留影对我说：“这就是未来须弥童话大王的宝贵活动记录。”那时候虽然每天只能吃墩墩桃，听着并不有趣的故事，不过也挺开心的。
直到有一天，我试着给爸爸讲了一个我自己想的故事。爸爸听到那个故事的开头后，好像非常非常激动。他先是很开心很开心，用双手把我举得很高很高，让我继续讲。我被他举过头顶，低下头看着他，继续讲故事。在我的影子里，他看我的眼神好像渐渐地变了。而当我讲到我最满意的地方的时候，爸爸哭了。我觉得爸爸是被我的故事感动了吧。当爸爸把我放下时，我的故事刚好结束。而我再仰头看，发现他的眼神有点让人害怕。你记得好清楚。不要说是拉奇，我也从来没有忘记过那一天发生的事情。在那之后，我如愿以偿成为了须弥最好的童话作者，开始有了一些名气，有了一些小钱。每天的晚餐也不再只有一个墩墩桃。我以为拉奇会高兴。我一开始是很高兴了，可是渐渐的，大家都开始只叫我丹吉尔先生的儿子，而不叫我拉奇了。我大概是知道为什么，但是又不太敢相信。而爸爸也开始越来越忙，开始忙一些不是童话的事情，比如说阿哲罗造像的委托。所以我下了决心，至少这一次，我希望我是拉奇，也希望爸爸能够回到之前的样子。比起现在这个每个故事的开头都是献给最亲爱的拉奇的爸爸，我还是更喜欢那个结结巴巴，不知道怎么给故事一个好结局的爸爸。所以我打算不再告诉爸爸我脑子里的兰纳罗究竟是什么样的。等等等等，我终于想明白了。也就是说，丹吉尔先生创作的那些童话实际上的作者是拉奇，而拉奇不想看到丹吉尔先生在谎言里越走越远，所以拒绝了帮助丹吉尔先生完成阿哲罗造像的委托。没错，所以我才会到这附近寻找兰纳罗出没的痕迹。没想到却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只能成为一段不好笑的笑料。我不是一个称职的爸爸，对不起拉奇，对不起，也要对你们说对不起，害你们白忙了这么久。真正能帮阿哲罗造像的是拉奇，你们试着说服他吧。我现在只想找一个安静的树洞待着。喂，这样真的好吗？让我来帮助阿哲罗造像吗？故事里确实提到过兰纳罗的样子，可是做成木刻的话，应该要更详细的描述。克莱姐姐、旅行者姐姐、派蒙，我可能会需要你们的帮助。你们之前我一直住在奥摩斯港，都没怎么离开过。这次被爸爸带着来化成国取材，是我第一次出远门。我才知道须弥原来比我想象中还要大这么多，又想到了更多的兰纳罗的童话。所以我想，为了能够制作出小朋友们都喜欢的兰纳罗木刻，我想再去须弥的其他地方看一看。并且我也希望能再有机会给爸爸在各种地方拍许多许多相片。啊，你是说想让我继续陪你，哪怕爸爸之前做了那么过分的事情？当然，毕竟你是我最喜欢的爸爸呀。感觉这是认识拉奇到现在他说出的最开心的一句话。我也想要谢谢你，克莱姐姐。我什么忙都没帮上呀。是你告诉我有不想让人知道的秘密的话可以讲给树洞听，虽然我还没有来得及找到树洞，不过把秘密讲出来以后确实轻松了许多许多。是的，一个人是很难承载太多秘密的，并且也不用真的把过错当作永远无法见人的一面藏起来。
曾经我在蒙德的时候也犯过错误，但是现在回头去看，对我来说那更像是一个新的起点。我相信对于丹吉尔先生来说，这次的经历也是一样的。我会努力重新做一个好爸爸的。等等，你刚刚说你去过蒙德？只是路过而已，别管这些了，阿哲罗造像的员工还在等着我们呢。走，拉奇，我们带上留影机，为了藏在须弥各处地方的灵感，出发。好，我们出发，爸爸快跟上。哎，拉奇，别跑太快了，当心脚下。好耶。怎么今天买到的还是这一种？我明明想要那个最圆嘟嘟、看起来最弹弹的。算了，再攒一点零花钱吧，我一定要收集全。哎，我记得你最近每天都有来买吧，还没有收集全，不如买那个兰纳罗木刻套装，一套里面有七个不重复的。那就没有惊喜了。我不想要惊喜，就只想每一种都要有，这才是用心的表现。今天我就是攒齐了钱特意来买木刻套装的。啊，非常抱歉，刚刚卖给卡西特小朋友的是最后一件，今天本店的货物已经卖完了。啊，我们正在招募新的雕刻师，还请明天再次光临。好吧，那我明天再来。等等，你怎么能称呼兰纳罗木刻叫做货物？就是。哦，好好好，我错了。哦，抱歉，今天本店的兰纳罗木刻已经全都卖完了。卖完了？这可怎么办？我还打算多买几个送给明天来玩的表弟呢。哦，那这样吧，小朋友，我记得你家是住在拉奇家附近吧？明天一早，我们就把新雕好的木刻送到你家里去。谢谢您，法伊兹叔叔，千万不要忘了哦。不会的，我们阿哲罗造像从不辜负小朋友们的期待。又有新的客人来了。抱歉，今天本店的兰纳罗木刻，原来是你们，谢谢你们的帮助。本来我们还想专程道谢，但是如你们所见，最近实在是太忙了，没有你们，阿哲罗造像的20年庆可能就是另外一副样子了。这些都是托拉奇的福，没想到小小年纪就能有那么多奇思妙想。对了，为了表示感谢，本店还打算把试作兰纳罗赠送给你们当作纪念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让人觉得很对，震撼，看起来很神秘。到底要不要接受这份礼物，请等我们再仔细考虑考虑。犯了错的兰纳罗父亲主动承认错误，获得了兰纳罗儿子的原谅吗？我觉得小朋友们会喜欢这个故事的。但是这个兰纳罗父亲主动认错的原因好像还是太简单了。要不要在故事里让兰纳罗父子一起面对什么困境？这样他们会互相体谅，兰纳罗父亲看着儿子努力的样子也会心生愧疚。那么兰纳罗父亲在心生愧疚的时候说话是快一点好还是慢一点好呢？这个其实就要取决于兰纳罗儿子了，让他们说话速度不一样会更有趣一点。丹吉尔先生、拉奇，你们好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在和爸爸讨论新童话的内容，这一次就会由我自己来向大家讲述童话了。不过一想到要在很多人面前讲自己的故事，我还是有点紧张，所以想要知道有哪些需要注意的。哦，须弥要多一位年纪不大的童话作者了。谢谢你们，
如果不是你们及时出现，拉奇恐怕真的会离我而去了。真不错，看起来一切都解决了。不过我突然想起来，有一件事还是很可疑。啊，什么事？需要我帮忙吗？为什么到成林的那个树洞里会有蒙德人留下的纸条呢？我为什么到现在还想着这件事？我觉得单纯就是巧合了。巧合把秘密写到纸条上再贴到树洞里也是很常见的习惯了，我觉得这件事没什么好在意的。好吧，其实我也有秘密，一些烦恼，我也有向着树洞说出秘密的习惯。不过看到现在的拉奇和丹吉尔先生，我有了一个想法。旅行者，你可以成为我的树洞吗？